看好了，这可不是一枚普通的金币，男人现在要用它打开一条通向地狱的通道。只见他拿在手中轻轻一抛，然后向前扔了出去。隧道突然涌出了大量丝线，它们纠缠着金币越转越快。当丝线填满整个隧道的时候，金币中释放的能量已经达到了极致。紧接着，一股冲击波在隧道尽头炸开，汹涌的地狱之火瞬间灌满了整个隧道，伴随着空间一阵扭曲，一条通向地狱的石桥终于出现在了男人面前。而他现在要去觐见传说中的神，有人说那是宇宙中的最后一个神了。男人要找到他进行一场交易，但他并不是空手而去，这个箱子就是他送给神的礼物，而神已经觊觎他很久了。但男人却没有丝毫畏惧，他随身携带了一只九眼猫头鹰，他不但可以自由幻化成任何形态，还拥有让人复活和永生的能力。这就是男人敢于直面神的底气。他沿着长长的石桥向前走去，路的尽头是一扇巨大的木门，而他要找的神就居住在远处的城堡里。在穿过100米高的十字大门后，男人已经步入了神的殿堂。他在这些巨大的建筑面前，渺小的就像是一只蚂蚁，看着周围诡异的雕像，他知道自己来对了地方。为了表达对神的敬意，男人脱掉了身上的衣服，虔诚地跪在祭坛上聆听神的启示。我知道。在得到神的指示后，男人来到了最终的应许之地，这里就是他和神交易的地方。那是一个身高100米的地狱魔神，人类在他面前就仿若蝼蚁，但男人却没有表现出丝毫的敬畏，这让神感受到了来自凡人的挑衅。男人这时递出了送给神的礼物，可他还没有来得及说出自己的愿望，神却违背了自己许下的承诺，把他钉死在了幻化的刀尖之上。一个卑微的凡人又有什么资格和神谈条件呢？这时九眼猫头鹰突然飞了过来，他看着死去的主人，突然从嘴里吐出一团白雾。在神不解的目光中，九眼猫头鹰和男人完成了合体，周围的白雾就像是有意识般将男人托举到了半空，然后由科技和生命组成的新神诞生了，而他的力量也将比肩神明。这就是血肉苦弱，机械飞升吧。